回头只要找到小龅牙，他肯定有出去的办法。查文斌说道，那扇早已经被爆破的大门就在等待着他们。黑暗的尽头到底是什么呢？跨过石门往前没走几步，一座造型有些惊艳的小桥出现了。说惊艳是因为灯光照上去，桥通体雪白，晶莹流光。查文斌淡淡说道，仙桥，这座桥是给死人通向仙界用的，据说只要走过仙桥就能成仙。大山哈哈大笑道，那我们走过去不也成了仙？你先别走，我试试便知道了。说着，查文斌便从兜里拿出了一张白纸，拿在手中，三下两下一叠，一只纸鸟便做好了。拿着这只纸鸟，查文斌走到桥头，念了口诀。西方有桥，名为仙，三魂化虚，成纸鸢，飞阁金顶拜三清，浴火重生过三泉。咬破中指，在这只纸鸟的两边各点了一个眼睛，然后用力朝着桥对面一掷，那鸟呢，就像是长了翅膀一样，缓缓地向对岸滑了过去。纸鸟飞行其实就和纸飞机滑翔的道理一样，这原本倒算不得什么。怪的是，这只鸟还未落地，才刚飞到桥中间位置的时候，突然就起了火，一头栽向了桥面，顿时烧成一团。查文斌暗自庆幸先探了这个路，不然贸然过去还真会出事儿。他便回头对他们说道，走不得，要想过桥需先断魂，这还是一座断魂桥啊。怎么？若是刚才那鸟是在桥对岸烧了的，那就代表过桥者可以重生，可是他偏偏在半道就给烧了，那便是走不得。但凡是走仙桥过的，只有死人，没有活人。活人走在桥上也会成为行尸走肉，你我皆不能例外。只要能走过桥，死的都会重新活过来，如果走不过去，也就把命给留在那儿了。超子有些不信邪地说道，过个桥有那么玄乎？信则有，不信则无。查文斌懒得和他解释太多，便丢下了这句。超子说道，那我不信。不信你也可以试试。怎么试？卓兄兄弟，拿条绳子过来。说着，查文斌拿过绳子给超子的腰间捆上了三圈，然后把绳子的另外一头交给了大山，让他捆在自己的腰上。他火气旺，应该可以拉你一把。记住啊，要是觉得不对劲儿的时候，就别继续往前了。超子这人啊，哎呀，就是不信邪，大踏步地走上了这座桥。在他的眼里，这和乡间小桥毫无区别，不过是高档些罢了。甚至还故作轻松地哼起了小曲儿，行至一半，也就是刚才那只鸟落下的地方，超子喉咙里的歌声戛然而止，他的步伐也开始突然变得缓慢起来。超子，查文斌在他身后喊了一声，可超子似乎并没有听见，一只脚继续抬起，眼看就要跨过那只纸鸟的残骸，查文斌大喊了一声，往回拉。大山得令，拽着绳子猛地向后一扯，超子顿时摔了个四脚朝天，半晌才摸了脑袋爬起来，走回来的时候双腿都在颤抖。文斌哥，刚才我有一种飞起来的感觉，我能觉得自己在往上飞，可是却能低头看见自己的双脚并没有离地。我甚至还能看到后面的你们，能看到你的嘴在动，却听不见声音。刚才你再多走一步，人就没了，那是魂魄出窍的感觉。所有人要死的时候都是那样。
超子赶紧浑身上下的把自己拍了一通，发现没少什么零部件，才又问道：那我现在没事吧？没事，现在醒了没？超子的头点的就像是小鸡啄米一般，他哪里还敢不信啊，这桥确实走不得，退现在是退不得，进桥呢又不能走，岂不到了死路？有给死人走的桥，就会有给活人走的路，你们仔细找找，这附近一定还有过去的办法。果然没多久，卓雄就在旁边一侧发现了几条青铜铁链拴着河的两岸。因为这里黑，所以没有光照还真不容易发现。看样子这些铁链原本上面应该都是铺着木板的，可能时间久了木板也都烂光了，下面的河呢早已经干枯，看样子这里曾经也是地下河，河的落差还真不小，深的地方足足十来米。那链子粗细倒是有手腕那个样，可这年数毕竟有点久了，金属在河面上最容易的便是腐蚀，天晓得这玩意儿牢固不牢固啊。超子刚刚回过神，探路的事情呢就先交给了卓雄，老办法，用绳子拴着，一头固定在腰上，一头挂在大山的身上。爬这玩意儿，只要链子不松动，对于卓雄而言难度不会太高。类似的训练啊，他和超子都在部队干过。约莫两分钟之后，他摇摇晃晃地顺利到达了对岸，扎文斌则是第二个。他到底在这方面就差了些许，等他勉强到达的时候，后背上都湿出汗来了。第三个呢是超子，这小子呀就跟猴一样窜了过去，最后才是大山。大山的自重大，绳子的那头呢就拴在了卓雄和超子两个人的腰上，扎文斌负责指点。大块头的人啊一般平衡性都不会很好，大山同样也不例外，他才爬了没两步便开始觉得手脚不听话了，整个链子都被他整得不停地摇晃。不要怕，不要看下面，就朝着前面看，慢慢来，扎文斌在对岸不停地鼓励他。可怜大山连回应的声儿都不敢出，生怕自己喘个粗气就打破了平衡，只能慢慢地挪着。可是时间太久了，终于其中的一根链子砰的一声突然从中断裂开来，失去了一根链子支撑的大山瞬间也失去了平衡和重心，啊的一声大叫，他就跌入了下去。他的体重本就在常人之上，加之这突如其来下坠引起的冲击力，超子和卓雄只觉得腰部一勒，闷哼一声就被这巨大的惯性带着往前窜。咚的一声，大山庞大的身躯重重地砸在了石壁上，两人脚步的刹车也终于停在了悬崖边。对视一眼过后，三人硬是使出了吃奶的劲儿，才把摔晕过去的大山从下面给拉了起来。来不及喘上一口气的扎文斌赶紧检查大山的伤势，除了额头前部被磕出一个口子之外，还没有发现其他的，看来只是摔晕过去了。连忙又是掐人中又是灌水，折腾了好一会儿，大山才醒过来。怎么样，哪儿疼啊？哎呦，浑身都给摔散架了。他到底是身体耐扛，起来到处给自己揉了揉，发现就一点皮外伤。哎，我这手上身上咋这么多油啊？大山发现自己浑身变得油腻腻的，衣服上手上都沾了一层厚厚的东西。哪儿啊？大山伸出双手一摊。这儿呢，还有身上都是。扎文斌拿刀轻轻地刮了一点，放在鼻子下面轻轻一闻，当时脸就变白了。尸油。